很多人知道怎么走路、跑步、游泳和骑车，因为这是在成长过程中都能经历到的。但并不是每一个人都会划船，这并不是我们的日常活动，因此大家会感觉到恐惧，感觉到复杂。但是划船真的是一项非常简单的运动。接下来我们会为大家示范划船机正确的动作要领。接下来是一系列的热身动作。好的，热身完毕。下面你要记住3件事：顺序、力量、节奏。下面呢，由我们安妮为大家演示几组正确动作。安妮将为你做以下示范，她会先划几讲标准动作，在观察安妮的示范动作时，如果你对划船动作一无所知，你可能不理解为什么她做得这么自如。可能很多人认为腿、躯干还有手臂是应该同时进退，因为是全身性动作。但是划船动作呢是渐进式动作，不同的肌肉在不同的时机参与动作，这个顺序很特殊。首先双腿，然后躯干，然后手臂，再然后手臂，再然后躯干，再然后双腿。完整的来一次，双腿蹬，躯干后移，手臂收。然后是手臂放，躯干前移，双腿收。当你真正划的时候，不会像这样分解，你会划得更自然流畅。这就是完整的一讲动作的顺序。如果你不按照正确的顺序、力量还有节奏的控制，这将会变得非常难。接下来我们将展示错误示范。安妮将展示有些人会提前向后倾斜身体，你会发现他在膝盖完全伸直之前，身体就开始向后倾斜。再看一次，这样做他的划船力量会减弱，因为他在腿的动作完成前就开始背部用力了。另一个顺序错误的例子是发生在回桨的过程中。现在示范错误，在手臂完全伸直前就弯曲膝盖。你能看到安妮不得不在每一桨中都把把手抬过膝盖。也许看起来没什么，但这其实是个大问题。每分钟划桨25次，你的肩膀会消耗更多的力量在机械把手上，所以你要做的第一点就是正确姿势划桨。保持顺序练习，先伸腿，接着躯干后倾，最后弯曲手臂。每一桨都要慢慢的、流畅的重复这个顺序。你需要记住第2个要点：力量。在划船动作中，力量并不是均匀的从头到脚，它很特殊的分布在腿、躯干还有手臂上，60%在腿上
20%在躯干，还有20%于手臂。所以你要想着60、20、20。虽然不是每次都这么精确，但基本上是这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个正确顺序但错误的力量示范。安妮会示范完全依靠手臂发力来划桨，你能看到她确实是按照顺序做的，但她在试着用手臂发力，用尽全力的最后6英寸。开始的几桨你有不错的数据，但是你的手臂很快就会觉得非常累。很多人发现这样划根本坚持不了几分钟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掌握正确的力量分布。这个主要力量分布来源于腿部。来，我们做一下示范。首先蹬腿，然后身体后倾，然后用20%躯干的力量和20%手臂的力量拉回。你应该感觉力量的分布是60、20、20。最后一个要素，节奏。大家在使用划船机的时候，普遍的会用1比1的节奏去操作。他们的节奏是这样的：一拍划桨，一拍回桨，就感觉像是在冲刺一样。划桨实际上是个3拍的动作，所以动作其实是1下拉，2下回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即使你提高桨速，也应该保持这个3下的节奏。控制节奏的方法，一种方法。在拉桨的过程中，你对自己说发力，接着在回桨的过程中说耐心，耐心2次，就像这样，发力，耐心，耐心，就像这样，发力，耐心，耐心，发力，耐心，耐心，这会帮你找准节奏。即使当你在比赛或室内训练中保持自始至终每分钟40桨的速度，也要始终提醒自己1、2、3。发力，耐心，耐心。这样做的原因很简单，如果你划得过快，却没有在最后2下当中休息好，这样会造成过多的体能流失。如果你想长距离保持力量，就需要在最后2下休息一下。好，这就是最重要的3件事：顺序、力量、节奏。也许你现在无法立刻掌握这3步，但是我们保证，你只要严格按照视频练习，不假时日，一定能熟练掌握这些划船机训练技巧。